欢迎来到书卷声波。今天呢，我们要来深入探讨一个，可以说是极其复杂的事件——投资。没错，我们手边有一叠关于传奇投资人霍华·马克斯的资料，里面有他的备忘录、书的摘要，还有一些市场策略分析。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很清楚，就是要带大家一起走一趟旅程。首先，我们会试着拆解市场运作的秘密法则，也就是那些周期，还有背后的心理因素。接着，我们会把镜头转向我们自己，面对那个最大的敌人——我们的情绪。这部分很重要。最后，当我们装备好这些工具之后，就要来挑战当代最大的投资难题——人工智能革命。这个话题现在最热门了。对啊，这究竟是黄金机会，还是一个即将破裂的泡沫？我们来好好聊聊。好的，那我们就来解开这个谜题吧。所有资料都指向霍华·马克斯的一个核心观念，就是万物皆有周期。但这里说的周期，听起来好像，不是我们在物理课上学的那种像时钟一样很精准的规律运动。完全不是，这正是最多人误解的地方。他用了一个绝佳的比喻。什么比喻？钟摆。你可以想象一个巨大的钟摆，它代表的是市场上所有投资人的集体心理。钟摆，这个比喻很有画面感。对，这个钟摆永远在两个极端之间来回摆荡。一端是欣喜若狂，觉得未来一片光明，什么都该买。另一端呢，就是沮丧、忧郁，觉得世界末日要来了，最好把所有东西都卖掉。所以市场更像是一个有情绪，甚至有点躁郁的生命体，而不是一台可以预测的机器。说得太好了，这也解释了为什么那些复杂的金融模型常常失灵。因为他们试图用数学去计算恐惧和贪婪，但这根本行不通，对吧？没错，而且这个钟摆有个非常重要的特性，就是它少，甚至可以说几乎从不停留在中间那个所谓理性或坏六的平衡点。它总是在走极端。对，它总是在朝着一个极端摆荡的过程中，就已经在积蓄摆向另一个极端的能量了。举个例子，极度的乐观会把价格推到不合理的过高水平。而这个不合理的价格本身就孕育了风险，为接下来的修正和悲观情绪埋下了伏笔。我懂了。所以周期的每个阶段其实都是下一个阶段的原因，这是一个因果链，而不是随即发生的事。正是如此。而且资料里有个观察特别值得注意，钟摆向下摆荡的速度总是比上爬升的速度快得多。真的吗？也就是说，熊市的崩跌往往比牛市那种慢慢涨来得更猛烈、更迅速。建立乐观需要时间，但摧毁它只需要一瞬间的恐慌。如果市场的本质是一个由集体心理驱动的钟摆，那这就引出了一个既有趣又让人不安的结论。什么结论？我们在投资中最大的挑战，可能根本不是分析财报或预测经济，而是我们自己。这就是投资这场游戏最困难也最反直觉的地方。你回想一下，绝大多数的投资错误根源都是情绪。没错，资料里提了几个经典的例子，比如错失恐惧症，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FOMO。这个我懂了。当你看到邻居因为某只股票赚钱买了新车，那种焦虑感会让你失去理性，不计代价的在高点追进去。我想我们都感受过那种压力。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那句老话，没人会因为获利了结而破产。这句话听起来超安全、超有道理的，不是吗？对，但资料点出这可能是个巨大的陷阱。为什么？它是一个非常阴险的陷阱，因为它会诱使你过早的卖掉你手中最优秀的资产。真正能创造巨有财富的是那些能持续成长几十年的伟大公司。如果你在他们只涨了30%或50%的时候就因为安全而卖掉，你就等于亲手切断了复利的引擎。没错，你可能不会破产，但你也几乎不可能致富。资料里有一项研究的数据，真的让我吓了一跳。是哦，他说，散户投资人买基金的平均绩效，长期下来竟然比那些基金本身的平均绩效还要差。这听起来很矛盾啊，怎么会这样？这个我知道，这就是情绪在作祟的铁证。
典型的行为模式就是高买低卖。对，投资人看到 A 基金过去1年表现最好，就蜂拥而入，但这往往是它表现的巅峰。同时，他们卖掉表现最差的 B 基金，但那却常常是它即将反弹的谷底。总是追着后照镜里的风景跑。没错，结果就是一个完美的高买低卖循环。这就带出了马克思不断强调的第二层次思考。听起来像个术语，但它的核心思想其实很简单，对吧？非常简单，但执行起来极难。第一层次思考是，这是一间好公司，我们应该买它的股票。很直观。但第二层次思考会更进一步问，这是一间好公司，但其他人是不是也这么认为？这种乐观的预期是不是已经过度反映在价格上了？如果大家都认为它好，那它的价格可能已经太贵了，你现在买进的风险反而很高。换句话说，你不但要想的跟别人不一样，还要想的比别人更深入、更正确。这需要你主动抵抗群众的情绪浪潮。对，这也是为什么巴菲特会说，最理想的投资人性格是冷静，不受外界影响。当市场狂热时，你要能感受到风险；当市场恐慌时，你要能看到机会。记住马克思那句警语，哪一句？最大的投资风险就是相信没有风险。当你听到周遭的人都这么说的时候，那通常就是钟摆最接近危险极端的时候。了解我们的情绪是个陷阱是一回事，但要建立一个系统来保护我们不掉进去又是另一回事。这就引出了一个很实际的问题。这些观念到底要怎么应用在我们的决策上？资料中提到了一个非常根本的起点。没错，这个起点就是先思考一个大问题：你的钱应该放在所有权资产里，还是债权资产里？我们把它讲白话一点，所有权资产就是像股票、房地产，你拥有的是一间公司或一块地真实的一部分。对，它的潜在回报是无限的，但风险也相对高。那债权资产主要就是债券或贷款，你基本上是把钱借给别人，对方承诺未来还你本金加利息。没错，回报是固定的，风险相对较低。OK， 这个选择所以这么重要，是因为这两类资产的相对吸引力会随着市场环境发生巨大的变化。怎么说？资料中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背景，从2009年金融海啸后到2021年，我们是处在一个极低利率的时代。对。那时候你把钱放在债券里，可能只能拿到1%或2%的利息，几乎没有吸引力。这就迫使所有资金都涌向了股票市场，去追逐更高的回报。对，但马克思在备忘录中强调，现在发生了一场巨变，英文是 sea change， 情况完全不同了。完全不同了。随着利率上升，现在的债券市场提供了多年没看过的机会。资料提到，像是高收益债券的收益率来到了 8.5%。8.5%？对，杠杆贷款甚至接近 10%。等一下，我们先帮大家解释一下这两个名词。所谓高收益债券，其实就是借钱给信用评级没那么高的公司，风险高一点，所以利息也给的比较高。而杠杆贷款也是类似的概念，借钱给那些财务杠杆比较高的公司。解释得很好，重点在于 8.5% 到10%这个数字已经非常接近，甚至超过了股票市场的长期历史平均回报率。哇！这意味着你现在可以透过承担比股票低的风险，因为债权的求偿顺位优先于股权嘛，却有机会获得类似股票的回报。这在过去10几年是无法想象的。对，这就是为什么马克思会说，信贷类的资产现在变得非常有吸引力。所以这是一种宏观的资产配置思维。除了这个，还有一种更偏向微观决策的工具，来自《掌握不确定性》这本书，叫做可负担失去原则。我觉得这个思维模式非常有启发性。它彻底颠覆了传统的思维。传统投资思维会问，这个投资案的潜在上涨空间有多大？我能赚多少？很正常。但可负担失去原则问的却是，为了验证这个想法是否可行，我最多能承受多少损失？这听起来很像，科学家和赌徒的差别。哦，怎么说？
赌徒是把所有筹码压在我一定对的信念上，但科学家会设计一系列小规模的实验。他心里很清楚，很多实验都会失败。但他的目标是用最低的成本去测试各种假说，直到找到一个可行的位置。这就是几率性思维的核心。你不是在预测未来，你是在管理风险。对，你承认自己没办法准确知道哪个投资会成功，所以你把每一次的投资都看作是一次实验，并且确保任何一次失败的实验都不会让你血本无归，无法再进行下一次实验。这是在充满不确定性的世界里保持生存并最终胜出的关键。没错。好了，我们已经了解了市场的钟摆效应，也正视了内心的情绪陷阱，还掌握了像是资产配置和可负担损失这样的实用工具。现在我们要用这整套装备来挑战我们这个时代的最终大魔王——人工智慧，也就是 AI 的投资狂潮。这正是所有这些理论的试金石。眼下最关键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股 AI 热潮，到底是不是一个泡沫？资料里的这个问题提出了2种截然不同的观点。第一种观点很直接，认为这就是典型的泡沫，所有的特征都符合。他们叫它非理性繁荣。对，看看那些惊人的数字，微软承诺在未来几年投资超过1200亿美元，还有很多科技公司为了盖资料中心、买晶片，竟然在发行30年期的超长期债券。这是在为一个结果高度不确定的未来进行极具投机性的融资。没错。这种观点认为，这和历史上任何一次泡沫没什么两样，最终会以一地鸡毛收场。但资料里还有第2种更耐人寻味的观点。他们称之为转折点泡沫 （inflection bubble）。转折点泡沫，这名字听起来就很有玄机。这种观点承认这是一个泡沫，但他认为这是一个有益的泡沫。泡沫还有有益的。他们把这次 AI 热潮跟19世纪的铁路狂热，还有90年代末的网际网络泡沫相提并论。在那2次泡沫中，确实有大量的资本被浪费和摧毁，无数投资人血本无归。但是什么？也正因为那种非理性的狂热，才让社会得以在极短的时间内为一项颠覆性的基础设施建设，像是铁路网和光纤网络，提供了海量的资金。我明白了，所以它的逻辑是，这种泡沫像一个催化剂，把原本需要几十年才能完成的研发和建设，压缩到短短几年内。对，虽然过程混乱，而且代价高昂，但从长远来看，它为整个社会的下一次飞跃奠定了基础，所以是尽有益的。正是如此，这也让投资决策变得异常困难。OpenAI 的执行长山姆·奥特曼有一段话完美地捕捉了这种内在的矛盾。他说了什么？他说，从整体来看，投资人对 AI 是不是过于兴奋了？我的看法是肯定的。那 AI 是不是我们这个时代最重要的事情？我的看法也是肯定的。这段话真是让人头痛。它等于是说，是的，这是一个巨大的泡沫，但同时这也是一场不能错过的革命。没错。这就让我产生一个疑问了。我完全理解转折点泡沫对社会有益的论点，但身为一个个别的投资人，这个论点听起来像是一种安慰剂。怎么说？在达康泡沫中，很多对社会尽有益的公司，比如 Webvan 或 Pets.com， 最终都让投资人赔光了所有钱。你要怎么在参与这场革命的同时，不成为其中的牺牲品？这就是最棘手的问题，也是为什么我们前面讨论的那些工具如此重要。面对一个潜力巨大到远超计算范围，但短期估值又极度泡沫化的领域，你不能被市场的单一叙事牵着走。那该怎么办？你必须启用你的第2层次思考。当所有人都只看到潜力时，你要去评估风险；当所有人都在谈论革命时，你要去计算价格。同时，你也可以运用可负担损失原则，用一小部分资金去参与，去进行实验，而不是把全部身家都压上去。经过这趟深入的探讨，我们从市场的本质一路聊到我们内心的弱点，最后还应用在 AI 这个最前沿的话题上。我们来试着为大家总结一下，可以放进你的思维工具箱里的几个关键刑法。好，第一个，也可能是最重要的，就是知道你身在何处。
怎么说？这不只是空泛地了解市场周期，而是要意识到，当你感觉到最强烈的确定感时，不管是市场绝对会继续涨的狂喜，还是一切都完蛋了的绝望。那本身就是钟摆给你的最大警讯，因为钟摆在准备剧烈反转之前，给人的感觉总是最稳定的。第二点，就是学会控制你的情绪，或者更积极地说，利用别人的情绪。这就是逆向投资的精髓。对，当报章杂志的头条都在宣告新时代的来临，每个人都在谈论自己赚了多少钱时，你应该感到怀疑和警惕。反过来，当市场一片愁云惨雾，没人敢再提起股票时，那才是你应该睁大眼睛，积极寻找乐观理由的时候。没错。第三个工具是建立几率性思考，而非预言式思考。这个很重要。这意味着你要彻底放弃预测宏观经济或市场走向的徒劳尝试，承认吧，我们都不知道未来会怎样。对。所以你的目标不该是猜对未来，而是要像一个专业的赌徒一样，只在胜算对你有利的时候下注。这是一种谦逊的态度。承认自己的无知，反而能让你做出更明智的决策。是的。最后一点，也是一个关于时间的智慧，拥抱时间而非时机。资料中引述了投资大师比尔·米勒的一句话：时间而非时机才是股市致富的关键。真的，真正惊人的财富是来自于让复利这个世界第8大奇迹有足够长的时间去发挥它的魔力，而不是试图透过频繁进出来抓住市场的每一个小波动。没错。我们花了许多时间从投资的角度来剖析这场 AI 革命，但资料的最后揭示了霍华·马克思一个更深层也更令人不安的担忧。这已经超越了投资的范畴。是的，他坦言 AI 对未来就业市场的冲击前景让他感到恐惧。对，他提出了一系列尖锐的问题。当 AI 不仅取代了计程车司机和工厂作业员，甚至开始取代初级律师、会计师，甚至是我们这样的投资分析师之后，那些被取代的人将何去从何？没错。社会要如何创造出足够多的有意义的新工作岗位来吸纳他们？这就为我们留下了一个极具挑战性的结尾。过去几十年，经济成长的一个核心驱动因素就是广泛的就业和随之而来的大众消费能力。因此，我们留给你的最后一个思考是：当 AI 可能从根本上重塑工作与经济的本质时，投资一个成长驱动因素可能完全不同的未来，究竟意味着什么？这不仅仅是一个关于下一只热门 AI 股的投资问题，它更是一个我们每个人都必须开始严肃面对的社会问题。谢谢大家的聆听，如果有想听哪一本书，可以在下面留言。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